2014年特斯拉那一波涨到让整个市场都疯了，那时候你有跟上吗？有一个人跟上了。当时特斯拉还是一个被主流市场看不上的电动车品牌，竟然被这位女投资人列为核心持股，一战成名。她叫做凯西伍德 Cathy Wood， 也被不少台湾媒体封为女股神。这次她又做了一个引发讨论的决定，在2025年5月19日，方舟投资公司旗下的2档 ETF。ARKK 和 ARKW 突然砸下将近4000万美金，大买台积电的 ADR， 还买进了 Nextdoor 跟 Blade Air Mobility。消息一出，市场立刻炸锅。2014年投资特斯拉，逆转市场的那个女股神，这次是又看到什么吗？就在同一天，相差不到12小时，辉达执行长黄仁勋也在台北发表了一场演讲。他不只是来台湾吃牛肉面，他公开表示，辉达将与台积电、鸿海等台湾大厂联手打造亚洲的 AI 运算基础建设。市场马上开始联想，女股神是不是又嗅到了什么大趋势？她这次会不会再次压中？股票市场中有股神，币圈中也有战神。传说她从实有本金，截至目前为止，光从败笔就获利了5000万美金。她究竟是何方神圣？大家好，我是麦门，这里是分享如何投资全球各大股市，不盯盘，不短冲，只赚大波段的频道。辛苦可以一阵子，而不该是一辈子，这是我的投资理念。如果你也认同这个理念，请在下方为这部影片点击热推，让 YouTube 记录你的喜好，为您推荐更多相关的影片。本集影片就要介绍这2位传奇，准备好了吗？我们马上开始。女股神的投资哲学。我们先来谈谈这个女股神的封号。其实，在美国本土，她从来没有被这样叫过。美国人比较习惯称她是明星选股人，或是颠覆性创新投资者。反倒是台湾跟香港的媒体喜欢给她一个神格化的标签，而在中国，大家干脆叫她木头姐。但不管叫什么，凯西伍德的投资风格的确独树一格。她的理念很简单，但也很疯。她只投资颠覆性创新公司，也就是那些会让你怀疑人生，但又可能改变世界的公司。像电动车、AI 人工智慧、区块链、基因编辑这一类的前沿技术。这类公司有个特色，烧钱很快，赚钱很慢，研发成本超高，而且还要花很多力气去教育市场。简单讲，他们还没赚钱的时候，已经在跟市场说我会改变世界。大家熟知的股神巴菲特反而不碰这类型的公司，因为他的价值投资是看企业基本面、稳定获利、现金流。但凯西伍德他专门赌梦想，他赌的是创办人的远见、技术突破，还有颠覆市场的可能性。2014年，方舟投资成立时，他就压了特斯拉。那时候马斯克还是个火箭狂人，连特斯拉都还不稳，但凯西居然死心塌地买进特斯拉，当时的股价只有165到195美金之间。2018年，他甚至直接写信给马斯克说：“拜托你不要把特斯拉私有化，这家公司还会涨。”结果呢？他预测的目标价700美元至4000美元，还真的成真了。2020年，他甚至喊出6000美元的目标价，当然是股票分拆前的价格。这一波直接让方舟投资站上浪头，变成全世界关注的焦点。但股市的风向说变就变。2024年，特斯拉股价下跌29%，凯西的方舟基金也被市场骂到臭头。但是他照样加码，还继续喊话说：“你们不懂啦 ，Robotaxi、Artemis 机器人会是未来主力。”然后到了2025年，川普重回白宫，邀请马斯克入阁成立政府效率部，还开除10万名公务员。这一连串行动，直接让特斯拉被欧美民众抵制，股价跌了一半。但3月开始，川普在白宫试驾特斯拉，市场气氛开始反转。3月25日，凯西接受彭博专访，再次喊出特斯拉目标价2600美元，还说这还没算进机器人业务。特斯拉股价从221涨到339，涨幅超过50%。他又一次走在风口上。女股神为什么买进台积电 ADR？ 说回台积电，这次凯西伍德为什么买进台积电 ADR？ 时机非常巧妙，刚好是在辉达宣布加码台湾打造 AI 基础建设的隔天。他看到了什么？有人说他是押宝 AI 未来的供应链中心在亚洲，在台湾。也有人认为他根本只是追高，因为台积电从800块涨到1000，早就不是低点了。但女股神之所以是女股神，不太可能随便买。她如果出手，大多都是有脉络的。整体来看，伍德是在美中关税战趋缓、中东 AI 商机浮现的时间点，大举买进台积电 ADR。而且由上季13F 持仓报告可得知，其实早在今年第一季，知名投资人朱肯米勒旗下的杜肯家族办公室也有加码于49万股的台积电 ADR。软银集团第一季也买进超过198万股的台积电 ADR。虽然多数投资人会把目光集中在辉达身上，但要知道，如果没有台积电的技术，就不会有辉达。
我们看一下现在方舟投资的前10大持股有哪些。第一名还是特斯拉，所以特斯拉的一涨一跌会直接牵动整个方舟基金的表现。当特斯拉被政治风波搞得股价腰斩时，方舟基金的压力肯定大到你想象不到。而这波特斯拉回神，也刚好让方舟松一口气。也有人怀疑川普、马斯克、凯西3人之间有没有更深的利益联系。这些问题目前我们无法证实，毕竟川普总统有司法豁免权，可能要等到他卸任后，真相才会水落石出。这里我想提醒一下，很多人常做的一件事跟单，看到女股神买台积电就跟着买，看到大咖买特斯拉也赶快进场。这做法不能说错，也有人这样操作赚到钱，甚至美国还出现了追踪国会议员交易的 ETF， 比如 NANC 追踪裴洛西的操作。但你永远不知道自己是在搭顺风车，还是被当成韭菜割，毕竟股票市场有人赚钱就有人赔钱。那凯西伍德大买台积电是眼光独到，还是追高跟风？他会再次创造奇迹，还是这次会变成神话破灭？这问题目前没有绝对的答案，但有一件事我确定，在投资的世界里，真正的神不是谁喊得准，而是谁扛得住风险，谁能活得久。如果你想看到我们更进一步的分析，可以先免费追踪我的分析专栏，连结放在下方资讯栏里。分析专栏的订阅连结就在下方资讯栏，有疑问也可以敲敲小帮手协助。石油战神的崛起，你听过石油战神这个传说吗？一个只拿$10却在币圈杀出血路的传奇。据说他光是 Pepe 的获利就超过5000万美金，现在成了合约市场里的巨鲸，甚至一口气开了价值12亿美元的比特币合约。这个人就是 James Wan， 以下就称他战神，方便大家理解。那战神到底是什么背景？为什么可以影响市场？他的钱到底怎么来的？我们就来聊聊这位神秘又高调的币圈传奇战神的真实故事。战神出生在英国的一个被遗忘的小镇，你想象中的阴雨天气、贫民区、毒品、酗酒、失业率高，都伴随着他的成长。他形容自己的生活是每周勉强糊口，有时候连基本温饱都成问题。直到2022年，他接触到了加密货币。当年币圈的迷因币刚刚崛起，而战神就是从这里起家的。他不是一开始就有钱，他用的本金只有$10，他靠着微薄的资金尝试各种名不见经传的币，赌的不是基本面，而是话题性与市场的情绪。直到他发现了 Pepe， 当时没人把这个青蛙图案的迷因币当回事，但战神硬是把它当成信仰。他不只是买，还在 Twitter 上疯狂推这款币。他当时这么说 ，Pepe 会冲到42亿美元市值，而当时 Pepe 的市值只有区420万美元。从旁人的角度来看，简直是在痴人说梦。但1年后 ，Pepe 不止真的冲上42亿，还一度突破了100亿美元市值，成了全世界市值最高的迷因币之一。而战神就这样靠一波操作赚到了超过5000万美元。根据链上数据，他当初只投了大约7600美元，几乎就是神一般的报酬率。这样的暴富让他声名大噪，从一个无名小卒变成迷因币界的预言大师，推什么涨什么，喊什么就有人追。但故事到这里还没结束。到了2024年，战神不再只是单纯支持Pepe，而是开始大肆宣传各种刚上线的新迷因币。这些币都没有实质应用，也没有团队介绍，有的甚至连网站都没有。有一次，他推荐一个叫做 ELON 的代币，短短几天内就涨了100倍，社群陷入疯狂，大家一窝蜂跟进。但诡异的是，战神突然发推说这个币有问题，并宣布自己已经清仓，结果币价真的一口气暴跌70%，一堆人就这样高点接盘，血本无归。那一刻，战神的人设开始崩塌，大家开始质疑他到底是在帮人致富，还是只是利用自己的影响力在收割粉丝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战神又把自己的 Twitter 名称从 James Wan 的 GOAT 改成了 James Wan 巨鲸。他不再天天喊币，而是开始关注比特币的走势、市场的情绪、技术分析。他变成了一个合约交易员。2025年3月 ，James Wan 把600万美元存进了合约交易平台 Hyperliquid， 开始以极高的杠杆操作。在短短2个月内，他靠着高频交易和押注迷因币，账面获利突破4800万美元。其中有几笔特别夸张，像是他在4月6号做多比特币，杠杆高达40倍，入场价大约是94292美元。当时比特币后来涨到10万，他的账面获利直接超过500万美元。另一笔则是他用10倍杠杆做多 Pepe， 短时间内就让账面获利来到2300万美元。截至5月24日，他账上的总资产达到了5580万美元，而他开出的合约总部位达到了12.5亿美元，杠杆比率约为22倍。这是什么概念？市场只要波动个5%，就可能全仓爆掉。这样的玩法
当然不是一般人能承受的风险。但对 James Wen 来说，他之前靠迷因币就赚进几千万，这些本金对他来说可能只是试水温。结果市场给了他教训。5月24日，他平仓掉价值12亿美元的仓位，亏损1339万美元，账面获利也回落到4000万美元。但他还没放弃。5月26日，他又开出超过10亿美元的多空单，原本押对方向，比特币下跌让他获利。但川普突然改口，推迟对欧盟征收50%的关税，市场立刻反弹，他的空单惨遭打爆，亏损超过1500万美元。短短75天，他总共进行了38笔交易，其中只有17笔获利，胜率只有45%。但他贡献给 Hyperliquid 的手续费就超过231万美元。这样的玩法，说穿了就是用命搏报酬。所以，战神到底是怎么样的人？他从一个生活困顿的小镇青年，一路靠着对加密市场的敏感嗅觉、极端的风险承受能力，加上社群操作能力，变成了大家口中的迷因之神，在蜕变为合约巨鲸。他有过传奇，但也曾收割粉丝。他的操作让人佩服，也值得大家省思。他到底是真的有神级操作，还是只是刚好在市场狂飙时站对了位置？唯一可以确定的是，加密市场不缺传奇，但真正能活得久的是那些懂得风控、知道什么时候该收手的人。今天介绍了股市圈和币圈的传奇，但好玩的是，女股神其实曾经说过，加密货币市场的大多数迷因币最终很可能一文不值，他的基金不会将资金投进去。他认为这些币通常是因为搞笑梗、热门话题或社群炒作而出现的，有点像是加密世界的限量 T 恤或 NFT 贴纸。你可能会因为好玩，觉得可爱去买一点，但它的本质其实就像数位收藏品，而不是有长期价值支撑的资产。好比不久前川普推出自己的迷因币，刚上市时热度超爆，短时间内就创下数十亿美元的交易量，但热潮一过，它的价格马上暴跌，让很多投资人措手不及。那女股神是不是不看好整个加密货币市场呢？其实不是，女股神一直都是比特币、以太币的长期支持者。他的基金就曾重仓比特币，甚至不止一次喊出比特币2030年有机会涨到100万美元。虽然现在比特币还在10万美元上下打转，今年还一度跌到7万5千美元，但他依然相信这些主流币种的应用场景正在快速扩张。像比特币，它开始被大型机构接受，越来越多国家将它视为资产避险工具。以太坊也不只是炒币平台，背后的智能合约技术正影响着金融、游戏、NFT 等领域。还有 Solana， 虽然曾因技术问题遭批评，但今年表现回稳，也吸引不少新兴开发者加入。这些主流加密货币资产的价值会因为他们的实际应用而不断成长，不是靠炒作，而是真正进入人们生活的一部分。说到底，女股神不是反对加密货币，而是反对那些空壳币、炒话题的迷因币。它更像是在提醒投资人，别被一时的疯狂冲昏头。真正的财富是靠时间和耐心累积出来的，不是靠接最后一棒。当你希望在你达到财富自由时，身边能有人和你一起去游山玩水。别忘了把影片分享给他，一起往财富自由迈进。这样你自由且不孤单，辛苦可以一阵子，而不该是一辈子。盯盘不短冲，只做趋势盘，这是我的理念。我是麦门，我们下次见。